继续。我不要，快点，直接继续跑了。对呀，你跑啦！为什么不拿那个呢？盘子啊！哦，不是，你自己就是盘子。我把你搬走。棉花糖烤吐司，哦，火太大了啦，先生。没有酸啊。好满哦，宝贝。我知道。今天我出去做菜给你。因为刚刚那块其实没有沾满满的。这样子。啊，等下料加完之后再对。啊，好，可以。
这个不是吧？然后你等下拿去。手机在里面吧。好。它是往中间集中。你们不要碰在一起。立正上哈，就一颗一颗的。来淋酱，我们来了，爆炸啦！哎，另外一颗也是。真的吗？有吗？有吗？好像有，好像有，好像有。他放屁了，他的呼，好累。我挡住，我挡住。小心哦，你小心手哎！如果不行啊，我来啦。可以。将将，全部是芋圆。你有。叉子准备，叉子跟汤匙准备。好来，啊，怎么硬成这样？切得开吧？可以可以可以。等手，等一句了。要换我来锯吗？会不会手酸？好，快走。小心手。你这样靠近我，后人为什么？还是那水果然后比较厉吗？只欠东风。哇！它怎么用出来？对啊，怎么用出来？我先把这个用开再说。好。就我看排队都有。好屁。好吃。对啊，是不是会比较快？只是手刀手速要很快而已。我觉得不是。我觉得我的好像也有成功哎。上不动，还是碗给。好了，好了，芒果雪绵冰，好，开吃。先去洗手，手好面。哦，对。奶味很重。对。它满出来了，你要快点给我吃啊！它满出来了。好，快吃快吃快吃！我不清楚这个是什么。它满出来了，你要快点给我吃啊！它满出来。好，快吃快吃快吃！好吃吗？等一下，等下跟你说。好，你先认真吃。要不要吃一口？没关系，你先吃，你吃就好。我不跟你，好东西我不跟你分享。宝贝啊，你就知道卖冰不是这么容易的。没有啊，它机器打冰块比较容易啊，我们这打完它都融掉了。估价超多的，这才会够味哦。啊啦！我先搅拌一下。哎，洋葱很多哦，这样看起来是洋葱太多，对不对？不会啦，还行啦。我就来讲一下。好，加。走，有没有？自己加，多加一点。下午的。不要过来。好了，这样够吧？好。多少呢？我就全部用掉了。
看有没有？它有点层次。哦，好啊好啊，牛肉炒豆芽菜。它的葱盐酱好香，先那个，那我先灌一下。对对对，铺完再开。对因为等下还要撒那个酱哦，忘记。对。还没。你等下要吃饭再跟我讲哈。好。成品就可以了。就满就饱了。然后淋酱对吧？这个酱很是了。对。然后不够的话再蘸就好。牛肉塔。是这样的。啊，这是我们目前准备的料：自制葱盐酱、节瓜、洋葱、贡丸、香菇、丝瓜、牛肉、鱼、松板猪啊，看牛肉塔吧，看它什么时候会塌。下面它不滋不滋的，看它会不会垮是吗？不是很厉害。做它的肉。好。看起来太好吃了吧！这好呀。饭会，饭有点硬了。眼睛、腮红、鼻子、嘴巴，有像吗？像。不像。像透。嘴巴出来了。那片牛肉啊，嘴巴出来了。好。那可是好像没有调味哦。烫哦。嘿，什么？翻啊！听到声音啊！哦，吓死我了！这个豆芽菜，葱板猪配葱盐酱，啊，再撒一点玫瑰盐，开了吧？配点葱盐酱，真是香。更辣的葱盐酱，如果是我们一群人。走，来，帮我。好，先撤。好，你要帮我。关。器材小妹，好，开始介绍了。好，这边都是停车场，旁边就是撒万露营区，这车道就是撒万露营区的车道，还有鸡叫声。营区入口进来的话，左手边就会有推车可以使用，载装备用的。这边有男生的小便斗跟洗手区，那旁边冲洗区的话都是冲脚用的。好，然后这边就是营主在烧柴烧热水用的地方，热水供应时段，它这边特别讲哦。早上8点到晚上12点，所以抽这时间可能会没有热水。山美的话就是跟山财一样，是不提供垃圾桶，那垃圾区自行带下山。好，进来的话，这边是器材小妹，这边也有2台载装备的车子。好，继续往前。进来的话，会先到我们的这边是厕所区。厕所的话，进去都是一定要换鞋子，鞋子都是踩在这石板，换上石板这边进去换他的拖鞋。这边是有2间淋浴间，淋浴间。这个坏掉了。对，2间单人的淋浴间。
那其实它这边整体的环境都还蛮干净的，然后加上大家都习惯都还蛮好的，就是有关灯关门，里面比较不会有蚊虫。啊，这边是有4间的坐室，然后都有配置 HCG 的免治马桶。对，开个灯给大家看。然后这是蹲式的马桶，对，也是很干净，然后也是采一个有高低差的设计。有3个洗手台，那洗手台都是共用的。这边墙壁上有写着它的 WiFi 的名称跟密码，但是以我们实际使用上，真的就只能大概是文字收发而已，要看影片会跑得比较慢。接着这边的话就是我们的盥洗的地方，那盥洗地方这边一样，就是采纳换拖鞋的方式。那双人的淋浴间，这边的淋浴间也是算亲子的，也是蛮大的，但是比较后面的更大，后面的小一点。然后我们都是洗这间非常之大，真的很大。小朋友那个什么浴盆吗？吹风机的话，到最尾巴这边有1只，然后但是吹风机很棒，这边有可以带自己的吹风机，然后插这边。我有试了，很棒哦。对，跳电，营主说可以的。对，营主有讲说，我们如果要自带吹风机，一定要来这边使用，才不会变成前天。因为每个营位的独立的电的瓦数只有200瓦，所以营区的位置千万不要使用高功率的电器。厕所旁边这边就是冰箱区，这边就是营主，因为我昨天还有看到营主在那边很认真的烧柴，有这边烧柴才会有热水。我们回到营区的入口这边，也是有一个独立的冲脚区。这2个洗手台旁边这个小区，就是 B1。B1 这个小区应该搭一个4×6的帐篷，会蛮紧绷的啦，就没有什么活动空间，所以这边我看起来比较适合一个小帐篷。B1 旁边这个是女武神看起来是蛮小的，我觉得蛮小的，因为旁边还有一颗石头，对，所以这石头会在搭帐篷的时候呢会比较受限那颗石头，所以帐篷也不能太大。这边是有规划3个区 ，A1、A2 跟 A3。这3个区，它这边只能变包区，它这边只能包区。你现在站的是 A3， 里面是 A1， 然后这边是 A2， 对 ，A3 这边 A3， 来打杂小妹 ，A3 旁边它有一个玩的区域呢，这边的话就是龙猫，这里也有1只哦。对啊，这边是龙猫旁边这个地方。有树的这个地方应该是黑熊吗？哎，对，黑熊，对，黑熊，因为它跟黑熊吗？对。好，那现在艾比站这个位置就是黑熊。对，这边有游戏区。黑熊站在旁边，这边是有3个区。这个地方是 C1， 其实有点像一个独立的感觉哦。C1 其实蛮小，这是 C2 比较大。然后这个3个区看起来也是包区，会比较不会说你都受限于。中间是它活动区域。对。所以你们是朋友，可能3帐一起来的话 ，C1、C2， 然后 C3搭在这边就是3帐在一起。这就是我们区。刚刚是女武神嘛，女武神在这边。女武神看过来这边这个很大的区域，这边就是黑天鹅。我当时看人家介绍黑天鹅，也是我们最喜欢的地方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够大，加上我们这边是4×6，它不算4×6的帐篷嘛。搭完其实这边其实还是可以再搭一个的，整个活动空间都是非常的大。黑天鹅的旁边这边有一个大型天幕的地方，这个就是石虎。石虎的话，它也是可以搭大帐篷、大型帐篷。对，它这个区域其实是它算长型的，所以你们是有比较长型的帐篷。搭完帐篷之后呢，前面有个自己的活动空间。石虎对面这个是一个 D2， 这个区是 D2。对，这边有一个洗手台。对，靠近黑天鹅最近的洗手台就是在这边。F1 他们是说你要听到溪水的声音呢，这边是非常清楚的。然后 F2 等下带大家去看。哦，对，我觉得第三区你觉得好吗？我们帐篷搭得下吗？搭得下。我本来也有说这个不错的。你说 F2 吗？因为它在厕所旁边。这边是E1。E1是有点小，可是我们帐篷大完其实也是够，对不对？可能蛮挤的哦。这是E1，营爆好像也还不错。
也在厕所旁边。哎，这边有冰箱耶。对，洗手台，然后这边引爆 F4，对，旁边是 F4，有人我们就不过去了。E2、E3，上面 E2，对，E3。这地方是神殿。神殿也不错的，我觉得。嗯，我觉得神殿，可是它就是在旁边啊，厕所也不会很远，可是洗澡是最远的。对，洗澡在最远。精灵是更独立。对。其实精灵也不错哎。对啊。说不定你朋友来可以搭神殿跟精灵。这边是车道 ，F5，车子停那边是 F5，然后 F6，那边也是一区哎。这是 F5，这是 F6，这边也有提供一些载货用的载装备的车。被风吹过去了吧？他们说那边有门，可能被风吹过去的。好，整体营区是这样。开始。你怎么那么快？OK， 我是36秒哦。开始。结束。哇，8.37秒。厉害的人就是不一样。继续。我不要，快点，直接继续跑了。好，开始。不，你要走上面，你加一点像一点嘛。等一下。好，你按开始，我按开始，然后要走上面，然后我再帮你 take 回来。好，开始。好 ，OK， 好。你等下不要撞石头哦。前面8秒不是很厉害？优雅一点。哎，那个门呢？我们走到那个门。这边也有提供一些载货用的载装备的车。被风吹过去了吧？他们说这边有门，可能被风吹过去的。还加速哎，我没有可以踩。